Hello everybody, welcome to Yummy Jeffrey Facebook Live. 又是一个漂亮的星期三了。This is a very lovely Wednesday night. Help me to like and share if you're on air. 朋友们 help me to like and share, 赶快上线哦。今天我们有一个非常非常气质的漂亮的 hot 妈妈美女，那么她也带了她的女儿，非常可爱的女儿在跟我们一起上节目。哇哦，今天的菜是非常非常的 happening。If you are on air, please help me to like and share, like and share. 我们希望达到500万个人看我们的节目。今天的菜是非常的丰富 ，OK。那么你如果跟我 like and share 的话呢，你就可以看到精彩的美食，漂亮的美食。那么我们为什么要介绍美食在 Facebook Live？ 主要是让你们知道 what is in store, what is happening, what is the best food in town, what is the best cuisine in town。让你们少走冤枉路，不懂要吃什么或者点错菜。先给你们看看美味，流口水一下。哇，螃蟹两种煮法嘞。OK。这个是 black pepper crab， 这个是什么 crab 啊？ Salted egg yolk。 Salted egg yolk， wow， looks yummy。 还有鹿肉。哇，这个鹿肉的煮法我没有吃过。还有这个叫做豆腐什么啦，等一下我看美丽一下。哇，今天的菜色是非常精彩哦。朋友们看到了，你有没有流口水的欲望？有没有？ Everybody我们看到这些 crab 美美的摆在这边哦，我不知道你的心情是怎么样。给我，如果我看到这些荧光幕上这么多美食，我一定流口水。Hi Wei Chuan Liang， Hi Celestia Faith Chang， Wei Chuan Liang 是你的影迷吗？是的。是你的朋友吗？对。如果是的话 ，Help me to like and share before we show the face of our guest star tonight。今天我们买一送一啊，叫一个大的来，小的也跟着来。有时候我们真的是 lucky 的 ，OK， 最好是全家大小也一起来，我们的节目更精彩。OK， 我们看到这些美食啊，美美的摆在已经在这个 table。我们现在 House of Seafood， 大家看看这个环境 ，Singapore River is so beautiful， my goodness。OK， 大家看看 Singapore River is so beautiful。So as you dine over here， you can eat your dinner。Hello， Joanne Koo。Joanne Koo, how are you tonight? Help us to like and share so that more people can watch this Facebook Live. Okay. Joanne Koo 呢？啊，是你啊！啊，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Okay， 我们的朋友都在线上，也在现场，谢谢你们的热烈的支持。Hello, Mr. Hong, how are you today? Okay， 很开心看到 Mr. Hong 在线上。那么今天我们介绍的美食就在 House of Seafood Block A Club Key。Block A 有很大，有 Block A B C D。A for apple。OK，A for apple 对。OK， 我们在 Block A，A for apple near to Liang Court。因为有些人来到这个 Block A， 他们哇乱七八糟的走上走下 ，Where is it？ Where is it？ 其实 Block A 就在 near to Liang Court。OK，Hello Chins Sarov Jayavetam。Hello， 哇，我们今天的 friend 都是比较很 high 的哦，很 friendly。你们是因为谁呢？包林正有没有抽奖？有没有抽奖？为什么要抽奖？那天已经有抽 CD 了。今天我们看美食，今天我们看美女。哇，我们今天的那个菜又来了另外一样。哇哇哇哇哇，我们看这个叫什么？这个叫啦啦啦啦 ，OK， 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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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大家看到这些美食，柏林中奖，晚上好，柏林啊，帮我们来 share 可以吗？这个是一个小小的忙 ，OK， 因为呢，我们今天请到一位非常有气质的美女，她也是个 media personality， 也是 Mrs. Chinatown All Nations International All Nations 2017 2018 2018， 你看。他其实如果真的参加选美国际或者更多的选美，他应该可以拿到很多台的，因为我看到他的样貌啊、身材方面呢、啊，都是非常令人惊叹异艳。OK，Jared Beaumont，Hello from France，I would love to be at your restaurant，The food looks great。Yes，Jared，if you come to Singapore，please look for us，please come to House of Seafood
at Clarke Quay Block A, A for Apple, you can eat our very, very hot and best-selling signature dish, which is the black pepper crab. And tonight we have not only black pepper crab, but we have salted egg baked crab. Okay, we must have more people so that we will introduce our guests tonight. Jared, you say I will. Okay, look forward to see you here. Pauline 讲可以。Okay, Pauline, 谢谢你啊，帮我来 share 这边。哇，每次都来 share， 谢谢你啊，谢谢你 ，Pauline， 爱死你了。Pauline， 如果有一天哦、啊，你在这个 House of Seafood 的话，请你给我打招呼 ，Okay， 我要知道你是谁，是因为你说你每次都跟我来 share。Okay, everybody, we are right now at House of Seafood Block AA for Apple. If you like what we have shown you in our Facebook Live, you can order delivery. 6449000 6444 9000. So 如果你打电话，你就可以 order 我们今天介绍的美食。No minimum spending, no delivery charge. You see, this is a very good offer and promotion right now. Crab is selling at $29. Okay, $29 for crab is so worth it. It's for the 600 gram one. Okay, 我们看到线上越来越多人了。Hello, Irene, Irene Chan, 谢谢你上线。我以为走了便安然无事，哎呦，每次选错 key 唱到这个就唱得很辛苦，别再说你能不能够。 Irina 帮我 line share 可以吗？今天帮我 line share。 OK， 如果你 line share 呢，你要点什么歌我就尽量的唱唱你的江湖的歌。 Jesse Tan， Hi guys, thank you so much for sharing with us tonight. OK, tonight we have a very very beautiful personality here. She is a very very famous media personalityVery gorgeous, very, very voluptuous, and she is very famous too because she's very famous in doing her media personality and she won Beauty Queen title too. Irene 讲哈哈哈，你哈什么？你跟我 lie 啊，我有 check 你的 Facebook 的。Okay, top fam here, we can KB, KB, hi. Pauline Chong, hello. Okay, 我们现在事不宜迟，菜已经来到七七八八了。Okay. Ladies and gentlemen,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welcome KPKP Crab Master. Hi. Let's welcome our guest for tonight. Our guest star, we have two. We have Celestia Faith Chong. Hello. Hi, everyone. Thanks for joining me. And I hope you'll be here soon with me. Because why? It's got a wonderful scenery here. And 我们都是说对吧？吃东西是色香味俱全。然后除了食物，但是景色也很优美哦。所以我很要感谢 Jeffrey 邀请我来今天这个节目来吃这些美食。然后也很幸福，我能邀请到我的亲爱的。OK， 我们接这位美女小妹妹自我介绍。我的小公主杰米 ，Say hello。Hello， 我是杰米。看一下杰米看镜头。他有点小害羞、哦。杰米很高哦，你多高？对对，杰米有点小害羞。153、154。哇，12岁153的话很高了嘞。你应该站在最后面的，对不对？没有啦。啊，那你妈妈有多高？猜猜看。妈妈多高？你153，她多少？来，你们站在一起，我们看一下。妈妈超不高的。我们看看妈妈跟女儿，哎，已经接近了。你妈妈，我猜了，你妈妈有165。有吗？算了，你说165就165好了。OK， 今天在这个线上呢，我们来到 Hello Stella，Hello Jeff and Celestia。我们刚才有谈你了 ，Stella。OK， Jesse Tan， OK， 来 and share Tan。Stella， 张希文帮我们来 and share。OK， OK， 美女早 ，Sing and Jesse Tan Dan， like and share。Thank you so much。为什么我们做节目要你们来 and share？ 因为呢？做节目就希望更多人看到我们的节目、哦、不是更少人看，更多人看。所以你们帮我们 like and share 是做了一个非常功德的事。Hello, Carlos Moui, thank you for joining with us tonight. Can Celeste Faith Chong say hi to me, Wei Quan, please? Wei Quan, 你好，刚才是你打来吗？我刚才说了好几通电话，如果是你打来 ，Hello， 谢谢你打来。但是下次你就传短信给我就好了，然后就在这样子播传短信，因为过后会有点小吓到。然后另外一点就是可以支持 SG Local 的 food， 就是来到这里 House of Seafood 来支持他们，来购买这里的食物，而不是单只是 live 这个直播而已哦，懂吧？伟杰，带你的一大半朋友跟家人
一起来支持好手媳妇。OK， Celeste 声音很好听，很性感的。OK， 6444-9000就是这边的电话号码。今天我们在现场呢，给大家品尝美味佳肴。OK， 我们看到佳肴已经来了，你最想要吃哪一个先 ，Chloe？OK， 螃蟹我们最后，因为最后很 messy， 对不对？我们要 wear glove， 等一下我们要 cut cut cut， 所以哪一个先吃？拉拉。拉拉 ，OK， 拉拉先。来 ，OK， 我们 Chloe， 来 ，help yourself， OK， 有金加肉啊，在这边，还有这个要 squeeze 这个，我给你 squeeze， 我看你 squeeze 的样子美不美？来 ，squeeze 这个。要 squeeze 到美美是有点小压力。对啊，我们看啊。看看这个小美小美女的 Swiss Lemon 的样子，来 ，OK， 很可爱的一个小女生哦，你看她的样子非常的清纯，对 ，all over the place，yes， 哇 ，very elegant， 很有小女生的 style，thank you so much，well done，OK，well done， 我们现在呢已经是 Swiss， 这个叫 lime 还是 lemon lime 对不对 ？lime。I'm going to squeeze a lime on the Lala. Okay, Irene Chang, so like and share done. Thank you so much, Irene. Pauline Chang, have a good day. Yes, 大美女跟小美女 sing. Okay, 我们现在可以 try Lala. Lala 她有金加肉嘞。So, you know 金加肉？金加肉是一个 Peranakan 的一种，怎么讲啊？搭配的一种，有点像辣椒吧，不辣的吧，酸酸的。我们来 try 一下，来，你先 try 一下，来 ，Help yourself.Everybody， 我先拿这个 lady finger， 耶耶，嗯，我们需要沾这个是吧？对对 ，OK， 它的拉拉这今天的 grill item 我叫了拉拉，因为呢这个拉拉我们 grill 起来放这个金加肉，嗯，怎么样 ，Celeste？我觉得叫这个当提味菜很好。嗯，那个感觉会提味，然后你接下来你的食物就很想会吃更多哦。要减肥的话就不能了，但是我觉得这喇喇是真的是不会增肥吧？不会啦，喇喇不会增肥是吃爽的这个。嗯，我很喜欢吃喇喇的那种，我爱吃辣，爱吃酸。How is it? How is the taste? English or Chinese? Anything Spanish also can. 这个有一点辣，可是但对小孩来说还能吃，还能接受，对吧？把它咬劲怎么样？咬劲软软的。软软的哈、哦。So it's very soft. So 这个是很怎么讲啊？它的辣辣，因为有些地方我们这辣辣有点硬哦，可能 overcook， 所以它这个没有那么的 overcook， 所以有点 soft， very tender。大家看看这个辣辣的样子 ，Oh my God！ OK， 如果你最近呢，人生觉得充满着失望的话，你要来这边找到希望。减压哦，减压，吃好料，吃西部一定要来这边。嗯嗯、OK， 我已经是 OK，Adrian Yeo Kim He，Adrian Yeo，Thank you so much for like and share。张太勇 ，Thank you for like and share。张太勇，王王小红 Salon 王王 ，OK， 好吃、嗯。小孩都能吃哦。如果小孩能吃呢，我们老人家能吃，等于这个food是 universal 了。跟你说、嗯，这个是我们不算是老人家，嗯、只要是 young is hot， 永远都是 young 的，嗯， age is just a number， 对吧？对对对，大家都是只要是能享受美食，嗯、不管是年纪，好像我的小公子这样子，或是好像我妈妈年龄，还是谁，只要是食物能带给你幸福，可以带给肚子幸福，我觉得这就是好食物。哎，我跟你讲哦，只有年纪大的人才会讲 age is just a number。我相信对我们才会讲 age is just a number。我相信年轻的时候我们不会讲 age is just a number。But anyway， 它金加肉很香哎，是很香、啊。他们烘焙，他们自己做的这些。我在拼命沾，懂吗？就是已经一般都不在。没有 MSG 的，太棒了。嗯 ，The food you got no MSG， 所以吃的很愉快，很舒服。今天能够请到 Celeste 飞装上节目，真的很开心，真的很开心。就人。跟你一起抢食物对吧？嗯，因为我刚过死了，现在的 Facebook Live 很活泼，比我更活泼，嘴巴比我更性感，而且他的声音很好听，你的咬字很好。谢谢。因为我有些人就哎，我就跟你讲话，就讲得很快，可是我们听不懂他在讲什么。
你的 plus one 是我们不但听得懂，而且很好听。天哪、啊！就、是 Jeffrey 这么说，我跟你讲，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赞美，真的谢谢你。我有看啊，因为在 Jeffrey 在这一行也是很多年了，如果他这样给我这种赞美的话，我今晚就没得睡咯。简直就是甜美的梦哎。其实做这个 Facebook Live， 我们讲 Facebook Live Streamer，现在很多年轻人都出来做，好像他们觉得很好玩。你觉得要做一个成功，像你这样成功的一个 Facebook Live Streamer， 我们简单来讲是叫什么？不是叫 Facebook Live Streamer 是吗？是叫 Blogger 还是 Vlogger 还是什么 ？Vlogger。对。我们这个叫做 Vlogger。可以，也能叫做 Vlogger， 但是我觉得说，不管是什么称呼，只要是大家能享受我们的分享，这最重要。什么称呼都不重要，就是大家要支持我们介绍的行业。你知道，像现在我们就是要介绍一个本地的那个食物啊，就要螃蟹之家，因为我们也知道，在这疫情当中呢，就是很多那个餐饮业都没有办法支撑下去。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可惜的事情，特别是如果他们的那些食物都是真的很好吃，真的让我觉得很幸福的感觉的话，你看那个 Jeffrey 他就不管了，他的那个荧幕就放在我面前，因为他在吃得很爽，没有办法，就没有办法，对，就好像我就自己吃下去，就是我还是要呼吁说，如果说你很支持本地的餐饮业，不管说是螃蟹之家还是任何一家餐饮业，我就还是要跟你家人跟周遭的朋友分享，就这样，可以一直好吃就好吃。那我们少走冤枉路。对呀、啊，因为有些时候我们吃东西不好吃很伤心，对不对？对呀、啊，你看那什么 review， 对不对？有什么 review？ 然后讲好吃好吃，那你吃你就觉得很愤怒很气愤，就说你不是讲 review 很好吃吗？怎么吃不好吃呢？就真正的这样实实在坐在这里吃，给你看一下那。我们的表情是真的 OK， 真的好吃，这样你就应该带一下你的朋友还是你的家人，然后来一起分享好吃的食物，对不对？对，因为我们新加坡人都喜欢吃什么美食，民以食为天。哇 ，Celeste 一口气讲了那么多，很精彩，非常的厉害，果然是一个 vlogger。Roland Wong、Kevin Lee、Lee Kun Hao。Like and share, Roland Wong, thank you so much. 我经常都看到 Roland Wong. Yes, Celestia voice is very beautiful and sweet. Thank you, Irene. 谢谢你 like and share. 谢谢大家。再来讲 Yes, Celestia. 要支持哦，不要说而已哦，不要只是点赞，然后我觉得、就是、忘了过来。对，就是要行动，支持本地美食。不然其实我觉得很多那些传统美食跟本地美食就这样不见去了。特别在这疫情当中。但是我们怎么防止这样子？How do we prevent support？ 就是要支持，对，这样子，带大家去支持美食。对，哎，我们要拍一张 Wild Food Together with Us， 可不可以找一个人大家要支持哦，要分享哦，因为你要知道，螃蟹之家其实已经在项目很多年了，不止在。Celeste， 你可以拿你的，没有啊 ，Chloe 可以拿你的 camera 拍一张吗？我跟。就不止在反而那个 Outlet， 就是现在他们最新的是在 Clark Key， 而且 Clark Key 是很中央的，所以你不能说哎呀，反而很远。So far， 现在已经没有 excuse 啊，没有借口了，真的没有借口了。特别是你不止有美食，然后你看这么美的风景，你在跟你的爱人啊，你的亲人，你的亲人朋友啊。With the food, yeah.有 birthday celebration， 对，拍照片。哇，那女儿很专注的在拍，美美的哦。你是的，我女儿是 training， 所以她想帮我们拍照哎。OK。Thank you。哎，Celeste， 我见过你几次啊，但是呢，我觉得参加选美当中，我看过你一些 video 跟 footage 啦。你赢的那个Mrs. Chinatown International All Nation 那个，那一年你参加这个比赛，你拿到这个台的，你觉得你的先天条件是什么，让你得到这个台的？我的先天条件啊，我觉得，我知道说我讲的第一个原因，那人家是怎么都是讲同样原因，但是我觉得我所有的先天都是主给的啦，都是不是我自己先天有。是主给的，然后
我很感谢说 我很感恩不管是谁、嗯在我身旁做我的 angel、嗯、他们都、对我很好不管、嗯、就好像我三位小宝宝嘛我是年轻嘛我三位小宝宝他们都是我 angel 所以我每次都叫他们飞 angel、嗯、所以我觉得我们人生中都是会有这些 angel 不管是主线我们的 angel还是我的 faith angel 都是需要这些 angel 来帮助我们、嗯、而且要很感恩、感恩周遭的人给我们的机会、嗯、给我们的快乐给我们的幸福、真的是感恩 OK 我看到那些照片应该是讲你的先天条件、哦、你赢那个台德有一个更大的原因穿旗袍那个三围一定要很好的、嗯、我坦白跟你讲因为我做过很多穷山财经书我的穷山 sponsor 你如果是 Mrs.Chinatown 或者是 Miss Hawaiian Tropic Miss Hawaiian Tropic 是看你的 exotic skin 要黑黑的就是亮丽 sporty look、那么如果 Chinatown 第一你不但是一个 oriental look 你的三围 curvature 因为穷山是前凸后翘后翘的嘛对而且你的 neck 也是很完整有些人的 neck 就很短对不对所以你的 neck 对你的 neck 对比较长不是说 giraffe 这样长啦是正常的长所以我觉得你拿那个戴德是实至名归谢谢对对所以你穿起来哦那个穷衫其实你一辈子你都可以穿穷衫睡觉、嗯、都很漂亮的、我跟你讲我这是超喜欢穷衫的所以我才参加 Mr. China、嗯、因为我觉得这是 something relate to my heart 对对我从小其实每一年过新年的时候、嗯、我就是自从我懂事过后、嗯、我初一到十五都穿穷衫、嗯、我就很爱穷衫、嗯、我就是超喜欢穿因为我觉得说Malay 他们每次都穿他们的 kebaya 还是什么的我们也是一样很 proud 我们的旗袍对吧说的对说的好 Any lucky draw 今天没有 lucky draw Post if I can come down can I take photo with Celeste 当然可以啊非常欢迎现在来 OK 你看你是迷 okay, 万人谁要过来跟我拍照过来 OK 我都 OK 的下次拍照 OK 现在我们 try 另外一个 item 了 Chloe 谁穿 should we try 我们就谁穿 should we try你要穿鹿肉还是穿豆腐？豆腐嘛，要。OK， 我们就 try next item， which is a 豆腐。耶、yeah, ，就是自制豆腐，对吧？对，他们这些 item 哦，就是厨师都是米其林的。哦，天哪 ！OK， Mr. Lee， 怪不得都是。所以呢，东西是很好吃的，欸、嗯。所以呢，他的东西是非常精致的，因为得奖的。OK， 米其林两颗星，来，我孝敬一下这个 Chloe。来，我把它这个就亲一下它的盘。这个豆腐，它豆腐很美滑滑的，它有放那个 crab meat 在里面，还有鸡蛋烧。OK， 现在我就拿我自己的，来这边吃很开心，尤其是它煮的那么用心，它的 display 都很美，色香味齐全啊。我觉得吃东西方面有时候东西好吃它的 display 也是很重要我好吃 OK Chloe how is the tofu? 我今天用这样的拍摄主要是让大家更加的接近看到那个 Celeste 这么漂亮的脸哦 OK 对不起今天是有点不是最近是不是今天是最近都很小碗都没有放那个 foundation 跟 loose powder 我觉得很漂亮你看那个整个荧光幕都很好看的、yeah. 嗯谁要跟我下来拍照就是我这个没有什么 makeup 的脸就下来找我好了我觉得你有 natural beauty 了不用画太多了我觉得你这样刚刚好是吗 Chloe 有化妆吗今天 did you make up today 嗯蛇虽不需要了不需要、嗯、但是要支持哦支持哎，那些下来跟我们拍照的人就顺便打包一下那个螃蟹好了对二十九块对现在是有29块的那个优惠二十九块是 dine in 对吧、嗯、OK 600 gram for the crab is promotion price、嗯、so it's only $29 it's for dining at Clarke Quay、House of Seafood at Clarke Quay so、如果你 delivery order 跟你 take away 的话价钱不一样、嗯、OK so 你来这边吃的话就划算 $29因为来这里吃就跟我拍照好了嗯要跟我拍照来这吃很划算29块跟你拍照哇好值得还有螃蟹对还有人吃螃蟹可以看到 Celeste
我跟你讲，你看沈莱在荧光幕上很漂亮，我觉得那真人更漂亮。哇，天啊，今晚就不用睡了，对吧？他有一双，他有一双会说话的眼睛，而且跟你用你的眼睛跟他们说我爱你，一二三 ，go。OK， 跟他们讲说，你要勾魂他们。OK， 你要带个样。OK， 用眼睛来勾魂他们 ，Ready、就是、go， seduce 他们。支持 SG FMB 那是最重要，就是最。那个是你的bottle 是吗？你讲的这个 SG 什么？不是，但是我觉得不管怎样子，如果你要真的是好好的，你在你有那个 craving 的时候，你要吃对吧？就是要支持一下 local 的这个 SG 的这个食物，这是我。我觉得很重要的。哎 ，Stella，Sarah，agree。对，然后呢？我其实在网络上有看到他们有 crab in the bag。我就是要跟大家讲，因为等一下我们吃 crab 的时候，我跟他们讲说，如果你们要吃 crab， 你可以吃 crab， 你要吃 crab in a bun 都有。It's a very big bun。Very big bun inside got crab meat， got 麻辣 crab， got curry chicken also。Then all sorts of crab inside the bun. Okay, the one is only 1880. 如果你 delivery order 28还包那个 bag 什么都有。天哪，真的吗？很值得。我跟你讲，好是 island wide delivery 是吧？对，他们是whole Singapore， 不管你在新加坡的哪一个角落，他们有 delivery， 而且是 no delivery charge。你看 ，so 划算。She is really gorgeous. Yes， 她很 gorgeous。新加坡的美姐很多个哦，有一半我是看不上的，真的，我是觉得 not gorgeous， 因为呢，选美是一个有时候天时地利人和，我们要看看那个season， 那群美女参加，因为老实讲，有时候那个 season 没有什么人参加 ，especially 现在疫情更加没有人参加 ，OK， 对不对？对，因为那 survivor 有啊，对，所以呢，我看到 Celeste 那是少有的漂亮。所以呢，要支持美女哦。今天我们不只要支持我，还有我的不是很多 make up 的脸，但是我觉得还是要支持 local 的 F&B， 就是要支持，因为很多时候我们现在都爱吃美食吧，美食能减压对吧？你要他们 stay in business， keep local economy in check。哎，这个豆腐跟你的脸一样滑嘞，我觉得滑吗？你觉得是很滑吗？我是有点羡慕。真的，真的，真的，这个豆腐你看 ，OK， 我吃给你们看呢。OK， 这么一大块的这个豆腐 ，OK， 看一下。真的没有办法，太好吃了。这边的东西你看 ，Chloe 一直 non-stop 的在那边爬，证明什么？好吃还是不好吃？好不好吃？好。给我们 serviette 和 glove。OK，Thank、okay. you。你看他们的 waitress 哦，很 friendly 的，走来走去。就算你 anytime 叫他们都 at your service。OK， 我们看看下面。OK， Irene Chan she is gorgeous。人家讲你漂亮，你有什么感想啊，Celeste？一点是感恩 ，gorgeous 是来自自己，自然是主。然后一点也是接受你们大家的支持。因为 gorgeous 就 gorgeous inside out， 对不对？而不是说只是表面上的。谢谢哇，你看我们的 waitress 怎么 hello， 怎么称呼你 ？Carol，Happy and Merry Christmas， 对不对 ？Merry Christmas， 哎，你戴的帽很好看呢。Thank you。啊，还有我们另外一个帅哥。帅哥很害羞哦，帅哥很害羞。这边的 waitress 很 friendly， 而且 service very efficient。我这边东西是真的一直 non stop。它的这个那个豆腐哦，它有放那个 crab 的那个都给它炒进去，很好吃。伟娟 ，sorry host， I can't come back or something 哦，说给下一次可以来，没问题，伟娟。伟娟，我给你看哦，我怎么扫那个盘子？来，你看，看哦，这是很努力的，没有形象的扫盘子。更没有形象是你的当这样力哦，如果你敢做这个动作，我跟你讲。这个是没有形象的扫盘子哦，大家看哦。我就简直把这个盘哦，然后来我扫了过再给大家看好了。很少女人哦，很这样吃完它的嘞，你证明什么呢？证明说，食物不要浪费。我们家人都很喜欢讲说，如果你的 plate 吃到干干净净，将来娶的老公或者老婆就是花花的吧。对对对。那然后那个福建人都说买爬色。And 其实，在新加坡的那个最近的那个 news article 就是讲。新加坡浪费的食物其实是
很大的树皮哦，你们可以 Google 一下，所以我们都不要浪费食物。Especially 他们 wedding dinner， 哇，一大堆的菜啊！不管是 wedding dinner 还是普通的这样子的那个一个餐饮宴，都是浪费很多食物，所以我们大家去努力，不要浪费食物哦。对，把它吞完。OK， 来。吞完。对，你看。你看干干净净的哦，你看比我的脸还滑哦，你看。说真的哦，这边的那个整个 environment 真的很凉爽，因为 Singapore River 就在我们旁边哦。你可以想想看的 ，Singapore River 是很 historic 的一个 river。对啊。已经有几百年的了，但是呢，新加坡河畔对吧？新加坡河畔的呀。如果要讲河畔，你想到哪一首歌呢 ？Celeste。Celeste， 如果讲河畔，你想到哪一首歌？没有想到哎。自从相思河畔别了你，来了又开始了。无限的痛苦埋在心窝里，我要静静地告诉你，不要把我忘记。My God， 你会唱啊？哇，你真的老得不行啊！这个你比较罗棒，应该有五十多，没有了。早知道我就别唱了。呀，唱这种歌有八十多岁了。哦，没有，五十多，哎呀，没有三十多。现在我女儿既然把我的盘子弄得干干净净的了。哎，其实这是个美德嘞，你把东西吃完它。OK， Celeste， next item will be 鹿肉，好吧？我们就吃鹿肉好。朋友，你看我女儿。朋友，哎，我喜欢这样的。这样的举动因为不要浪费菜。对，因为有些人呢都饿到半死哦，我们还在这边不应该浪费。看到这个鹿肉，看到了吗？哦，鹿肉，我们现在都爱叫了菜哦，鹿肉。OK， 来 ，Have yourself, Chloe。来 ，Celeste。来吧。来，甜米。刚才 Celeste 讲的很好，他说，做这个直播哈，一定要maintain个人风格。对啊。就是说我们不要去 follow， 不要去学，因为我看很多人去模仿，到头来好像大家都一样的，对不对？对啊，就是没有自己的风格。我认为就是说做直播就是要找回自己嘛。然后如果你喜欢我的话，我们就一起沟通，一起分享。好像我就是很荣幸今天有 Jeffrey 让我分享这些美食，谢谢，也很高兴说 Jeffrey 跟那个螃蟹之家一起分享这些美食。我觉得这些都是很重要，这是就是一起互动来帮助说新加坡的这个 economy 是吗？对，就继续这样，对，这些那个新加坡那个经济，一起支撑下去，因为我们都知道说这个疫情其实已经影响了很多人，然后说我们就只能以我们自己的小小的举动来帮助各自的这个 F&B， 对。Every line 了，不止 F&B 了。所以说，我本身也不只做 F&B， 我也是有做别的，也做直播。但是，我觉得最重要就是要是要帮助我们这个小红点，我们一起支撑下去，好不好？谢谢。好，我们看看那个 Deer Meat 啊 ，Louis， how do you find the Deer Meat？ Do you like the Deer Meat？ 喜不喜欢？喜不喜欢那个鹿肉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e Deer Meat？ 鹿肉。There's a lot of flavor。And then 就 OK， 很有口感，然后很有味，很入味。对。然后你觉得你会想要吃第二口吗？会啊。OK， 他的意思是咬劲很好了，咬得很爽，对不对？哎，鹿肉啊，不能太硬。OK。而且其实我们已经摆了蛮久了。因为我们在那边叽叽喳喳叽叽喳摆这么久，然后还能有咬劲，其实是不容易。OK， 你懂吗？我们就跟家人一起吃，对吧？我就阿妈阿公就讲了一大堆话，你就不好意思吃。OK， 问你一个问题啊，你叫 social table manners etiquette 这些对不对？请问吃东西该不该讲话？吃东西其实如果里头好像我现在里头没食，我就会说话；那有话我就会这样子，就是这样子。我是觉得这是一种礼貌。他说的对，因为呢，我们的 Chinese Asian 呢，他们都会认为说，吃东西不要讲话。其实呢，美国那边的 Western side 他们 encourage you to talk， otherwise it will be too bored and serious。这是 engagement 互动。对，吃东西是可以讲话，但是嘴巴不能太满。OK， 当你嘴巴没有东西的时候，可是我今天做节目，我一定要讲 non stop 的讲，因为我要解释我在吃什么。OK。朋友们，你们今天喜欢我们介绍的菜吗？我们
差不多到了重头戏了 ，OK， 非常重要的。我们现在在吃鹿肉 ，OK， 等一下我会讲价钱 ，OK。So while you enjoy， 我现在 flip 那个 menu 给你们看。很多人问我 ，What is the menu all about？OK，OK，、okay? okay, 你们看到有个男的黑衣走过，他就是 Two Star 米其林的 Mr. Lee， 他就是米其林两颗星的，在前面。对啊，对啊。在那边，那边，那边。我是喏。Yeah。他很 friendly 的，如果你来这边，你看到他，你可以跟他拍照。待会。嗯。他的东西太好吃了。OK， 他里面呢，Mr. Lee，Hello， 跟他们打招呼一下啊。来，跟他们讲几句话。OK， 大家看 Mr. Lee 啊，他就是米其林两颗星的厨师。你好。可以讲一下你在这边的心情怎么样？你已经做了两个多月，对不对？连装修两个多月 ，OK， 新鲜很好啊，靠海啊，每天都有不一样的。靠河啦，不是海啦。这个是海啊，这个是海 ，OK， 是海吗？新加坡河，河啊 ，OK，Anyway， 讲讲看你当初是怎么得到两颗星的米其林的这个 star 的？哦，我是第一例，我是在2000年伦敦，伦敦啊，伦敦哈格山这间公司，这是第一例哈格山的这个中餐的米其林 ，OK， 然后第二个是在迈阿密，美国 ，OK。然后呢？是一个评论啊，所以我是在一个公司叫哈嘎善。听说你有煮给总统吃的哦，对不对？当然没有了。哪一个总统？啊？哪一个总统？我们新加坡总统啊。OK， 新加坡总统，哇，你都煮给他吃了？哪一任？来，等下我拿照片给你看。OK，Anyway， Louis， 那你 camera stand by， 我们合拍一张这个历史性的照片。Mr. Lee 呢，平时都是在厨房忙，里面我看到你一直七上八下的，很忙，对不对？他很忙。OK， 来，我们合拍一张，来 ，Ready。对，我这里有一张了。OK， 来 ，Ready。来，厨师一起。Hello。厨师哥哥一起。来，厨师一起，你看。看这个。谢谢你。我的最后一个。OK， 等一下，可以，你把 camera 给他。谢谢你。等你进来。还有这个。OK， 可以进来。OK。Go is come。OK， 我们四个全家福，爸爸妈妈。OK， 我就按这个啊。OK， 我就按这里哦。OK， 看，没进来。1、2、3。哦，谢谢你。还有那边。还有这边。谢谢。有吗？在这边，1、2、3，来。我们都马上拍照哦。Mr. Lee 可以讲一下你几岁吗？啊，我今年50。50啊，哇，看不错，很像很壮这样。谢谢。等一下，你给他看你的手，等一下给他看你的手，你看他的手。OK， 为什么我大家注意他的手？因为呢，厨师你看到那个手哈，因为他们煮东西常常受伤的，要付出很多代价的。你要做一个很好的 chef， 你就是要一直在煮，所以你的手。就是有这种代价，对吧？对。OK， 朋友们，刚才我们跟这个两颗星米其林的 Mr. Lee 拍照，哎，难得他走出来，平时他都在里面忙。你看他在里面看，我们看就有点小害羞，对不对？对，你看，我女儿都忍不住，他爬这个鹿肉，这个 deer meat， 不好吃，看一下镜头好不好吃？很好吃，很好吃，这个很配饭的，对不对？但是我是觉得说，那些如果是觉得说要减肥啊什么，就好像我呢，就没配饭，就这么吃，我是觉得那也很健康啊。吃饭就会增胖。对啊，有淀粉嘛。淀粉对。OK， 说的也是。我是觉得说，不管说你有没有减肥，其实这里的那个餐食都能可以说配合你的那个 diet requirements。对。刚才呢，我们跟这个米其林的厨师 Mr. Lee 拍照，而且跟他聊了一些，他是跟总统级的人煮，包括我们的总统他也煮过。OK， 朋友们，如果你在线上的话 ，OK， 请你们给一些热烈的掌声、爱心，可以吗？让我们知道你其实在跟我们互动的，因为要不然我们再看那边哦，没有什么人要跟我们互动，照片上很多人在上。对 ，OK， 这个鹿肉我们差不多吃了七七八八。哎，朱莉已经没了，没有。我很难。谢。哎，我跟你讲啊，这鹿肉我很喜欢吃有姜葱的嘞。真的吗？对不起，我就直接。好嘞。姜葱，不知道你们喜欢吗？姜葱，这个叫姜葱是吗？对 ，spring onion。
你煮东西啊，你放粉水，你放 onion， 你放姜葱，我就很高兴了。真的哦。Yeah， something that I like。嗯，好，我们应该是煮菜了，螃蟹。煮菜，煮菜。可以，这个呢，螃蟹我就要这样放了，因为我们要用手吃。Everybody, how about to like and share? 我们现在在 House of Seafood Clarke Block A Clarke， 今天的人很多，都来这边吃。OK， 我们看到哇，这个菜已经满人了。OK， 怎么样？这样拍就比较好了。这样呢，我们这个用手吃。对啊，我们的可怜的 Jeffy 有这么好的美食在面前。你到我的那那边，他的手都快麻了。对，麻了，麻了，麻了，我的手一变麻辣了。OK， 来，我们来吃这个 crab 了。OK， 这边来吃螃蟹举手，希望我们来吃螃蟹。来，你看他们的这个手套的包装，艾琳讲给我们 clap， 谢谢你，艾琳。你这个不是 condom 吗？这是手套、啊。对，很多人以为是什么，所以呢，大家看一下 ，OK， 他手套非常贴心 ，disposable 的 ，OK。对。所以呢，因为吃螃蟹呢是 a bit messy，OK、okay?。那 table manners 也很多人问我，应该是不是要用刀叉 ？Sorry， 不需要，对不对？就是这样吃，你用刀叉也是吃得很辛苦，吃到过年了。对啊。嗯。过年。对。还蛮爱过年。对，很快哦。很快过年了。One month plus。是的。哎，其实啊，说到过年，其实螃蟹是红色的，对吗？其实不管是圣诞或过年，都是最佳的一个。Do you know there's in orders now for 跨年饭的？哦，真的你知道吗？已经很多人来 book 跨年饭在 House of Seafood Clarke， 所以如果你们在 plan 啊，带 family 去吃，不要煮得乱七八糟哦。你们来这边吃啊，有 quality assurance， OK？ 所以你来这边吃，你可以吃到好料，也不用花心思去巴萨买菜，你慢慢啃鸡啃鸭，啃到哇，蛮多大汗的。来这边吃不是解决了吗？就是29块的 crab 多划算。OK， 鬼全两讲 Celestia 非常 ，You so pretty， 耶、yeah, ！今天我们收到很多赞美 ，pretty pretty pretty， 你听到这么多人讲你 pretty， 你有什么感想？我觉得应该是那个 camera 的问题，但是也是很感恩，说谢谢大家的赞美啦。没有啦，你真的是很 pretty 啦。OK， 来，我们来用 pretty 的方法吃我们的螃蟹。OK， 我们先吃这个 salted egg， 大家看一下。准备了 ，OK， 我们要动手了。OK， 你们如果没有办法来现场吃，没有关系的，看我们吃也是可以的。因为那也可以让他们知道说，如果他们在家里吃螃蟹饭怎么办呢？嗯 ，order 6444-9000，telephone order。OK， 现在 promotion 29 is only done in。OK， 你最喜欢它的 cut 哪个部分 ？Sorry， cut 哪个部分你是 favorite？ OK， 你去拿。可以你拿，可以，来你拿这边，哦、okay ，没有办法了吗？就是最容易。我跟你讲，我们三个，我要讲联邦腔了。我们三个，我们三个都喜欢吃他的狗哦。没有关系，我们还有另外一盘。对，你看，留给你。看这个狗 ，Oh my God， so big and so juicy and so meaty。就是有那个什么什么都可以夹的吗？对对。那如果你没有办法看到的话，它有这个 machine 哦，这个它的这个叫什么？这个夹的，就是那个。It's a printer， but the printer。还有 branding 的嘞，螃蟹之家的 branding。有 branding。有 branding 的， branding, 你看到吗？ Print, 你没有办法偷的，如果你要偷的话，人家就知道了。OK， 艾琳张想看到美女，心急都漂亮起来，谢谢你。谢谢艾琳，谢谢艾琳。OK， 现在旁边哇，他很快嘞，可能是手脚。我们还在讲到，还没有讲到一半，他已经困了。他已经吃完了。呀、yeah.。然后我就要怎么处理这个嘞？哦，哎，他的肉很多嘞。不要让我个他的这个是斯里兰卡的根。真的吗？嗯，所以比较肥美，而且。怎么弄那个呢？只是弄。你 just put it in there， 你搅拌吗？我要搅拌。来，我要学，你们看一下我怎么搅 ，OK？ OK， 来。来啊，我们要 professional。帅哥，来我教你这边放。我要夹夹找你，帅哥，我夹夹找你，来，我要夹夹找帅哥来。他在收，不讲。我教你，你就这样放，来上。然后嘞？上边这样好，然后就这样，因为你要。我看一下。OK。哦。
再有一点功夫跑出来它的那个它的 shell， 你看一次过。我们在以前七八零年代啊，就是用那个公式来锤，对不对？锤到半死。我跟你讲哦，我做一个very local Singaporean style 哦。Because 哦 ，every time I eat crab 哦 ，someone open for me one 啦。And then 哦，有。来了什么事 ？No， just now I try to look for the 帅哥 to demonstrate his thing， 因为他很忙做嘛。很好玩嘞！我还没有吃 right， 我就夹夹在面上。哎呀，我这个 sauce 很多。看那个 sauce。Oh my god！ 吃到满头大汗没有啦，就当有这个妖魔鬼怪的 aircon。OK， so it's very breezy。好。How's the menu？ 怎么？怎么？Amazing right？ Good 啊。不的、啊，我跟你讲，因为是这个很重要的是，它的肉一定要很实。哇，你看又一坨一坨的这个烧的鸡，很多人熬的。Actually 哦，他们现在的 promotion 29 is very worth。它是要单音对吧？单音呀。不然的话，他们就可以拿这 crab in the bun 的吗？对 ，crab in the bun 你可以熬的28.8。然后是 island wide delivery 对不对？对对。不管你住在新加坡的任何一个角落，打电话6444-9000。Oh my god， 这个真的那个肉实在太多了。就是，就这样人讲说也没好的。对呀、啊。我们流口水了没有？怎么样？看到要晕了吗？我也晕了，就流口水。大家有听到电话响吗？咕噜咕噜咕噜，这都是 telephone order 的，他们哦，电话是接到乱的。因为太多人 order 了。好不好吃 ？So I want more。一了。OK， 我帮你转。改这 OK， 这个叫什么 lazy sister lazy Susie 是吗？你可以转这个 lazy Susie。你的女儿的那个家教很好。她的table manners 跟她的 personality。She can carry herself very well。这个做一个妈妈的管她应该是很辛苦吧？对吗？我只知道我很爱她耶，爱她都不得了。非常好。现在呢，不管你是女儿还是儿子，你会不会比较疼儿子还是疼女儿？不会。不会疼什么？我不会说疼儿子还是疼女儿，但是都疼了，自己的嘛。根对对，这么难的把它快快生出来哦，然后就一定要疼 ，OK？ 对，我会说，因为他们这次都很特别嘛。接下来设计是很注重手法的，刚才说什么他们会做，然后很多时候我刚才想我要抱抱，我要接，真的吗？对，他都快四岁，就是很，但是还是 OK 的。他也不会挑食，就是我什么，他就很享受，不管。其实哦，我知道妈妈的心态。当妈妈是什么的时候呢？女儿呢，最主要她要听到的就是好吃。你真的要讲好吃，因为她花了很多时间在那边煮啊、炒啊、滚啊、买菜这些啊，他们就是要你吃 number one、number two， 你要赞好吃。你不要以为说啊，我吃就算了，反正一定要吃。对，你要吃，但是你要赞，因为对不对？我妈妈以前跟我讲，我不知道的。真的吗？真的，她有跟我讲。一定的，很重要的，你要 compliment。所以呢，你要有时间的话，要 compliment 你的家人。好，我们现在呢，我们现在 House of Seafood， House of Seafood at Club B， 现在喝的是 watermelon juice。我们喝的是健康，水跟柠檬，但是还是会，主要是要享受。对。
哇，那个crab真的很划算的，$29 you can have such a big chunky crab。OK， 我现在吃那个里面这个肉。我不知道看美食节目的心情是什么，但是我很喜欢看 mukbang Korean 的那些 mukbang， 他们一直在那吃，就是比较 talking 的。哇，你看到整个人会流口水，对不对？所以呢，做美食节目就是这样，希望大家呢，除了流口水之外呢，就是新加坡这么讲，你一来就找到这个吃了。OK， 你看到这个，你接下来还有在有什么计划吗？增加北美的节目？没有增加北美，但是还是会做直播。Upcoming 的直播有哪些？主要还是那个 building。跟食物吧。都是爱吃嘛。跟我一样。爱吃爱美。对，哎，跟我一样。就其实我们新加坡人就是这样，你就是爱吃爱美，很正常的。哈哈，计划给你，然后我自己可以 enjoy 吃。对，他就自己吃，然后我在那边，我厨房可以吃，不用找我。多多吃啊，你所以今天是一个报酬啊，cheating day。他的这个 sauce， 小孩啊，他们不会没有 cheating day。Okay， everybody look at the crab 啊、oh。对对对，还有一个 orange juice， thank you。还有一个 orange， 对。有小孩的这边吗？啊，那边对对对。就是一家大小。哇，你看我们的维特多么的很深哦。就看啊，我的。我的杰米呢，他的那个人是很幸福，因为很少，都会让他喝那冷饮。哎。现在真的有那种。OK， 在屏上看的这 Chloe 是就是 Celestia Faith 中的女儿，大的还是中的还是小的？大中哦，还有大中小的，有三个嘛，对不对？这个是属于最小的吗？介绍一下吧。中。我是中。中，第二 ，OK， 还会再生吗？没有人可以生，因为我是单亲妈妈。OK OK。现在我们吃这个黑胡椒螃蟹。黑胡椒螃蟹 ，Everybody look at the 黑胡椒螃蟹。Everybody。耶耶，好大的螃蟹，你看才29块。OK， 我们可以吃到 ，OK， 吃到不偏不倚的。Oh my God， 看到吗 ？It's so sexy 的 crab， 肥肥嫩嫩的 ，OK。然后，很 juicy 的。忙忙的，就是一直介绍，一直介绍。我们就在那边夹角，在那边啊，在他的那个木头那边。哎，我跟你讲哦，这边呢、最好是打电话 pre-book， 为什么呢？你看啊，他的那个 riverside 的位置非常忙的，所以很多人喜欢啊，看个新加坡的浪漫。烛光晚餐。对 ，OK， 6444-9000 ，OK。哇，如果男人来这边跟你好好吃，你会爱上他，对不对？我觉得要满足一个女孩子，第一，你要除了好吃之外，那个地点很重要，对不对？要做到 romantic， 对不对？那个胃也很重要哦。This is nice the black pepper crab. So far 我的 black pepper crab 呢，我只介绍过一次，这是第二次。是吗？我在第一集的时候就介绍 black pepper crab， 反应非常好。很多人一直问我，哎呀，你们的 pepper crab 真的很好吃，我有来吃，因为才29块，你还不赶快来这边吃，你要等到几时 ？OK。29块。很划算啊！你看一整盘帮你煮嘞。OK。对啊，又不用塞，又不用跳到好像，又不用跳到那个 kitchen top 那样。对对对对对。煮到半死，而且满头大汗，而且最重要是你老公说哎不好吃，哇，那个可以伤心到，所以呢最好是熬的了，给6444-9000。
646-444-9000, you can order the crab. If you are on live right now, we are having a very sumptuous dinner at this House of Seafood at Clark Quay. This outlet 才一个多月而已。So far 反应非常好，感谢大家的支持。因为有你们的支持，我们才可以生存下去。这是本地品牌 ，Oh my God， 这个肉真的是多到，你看，看到了吗？大家看，咚咚。OK。其实海鲜你看都煮给你女儿吃的吗？小女儿她有大半来都不能吃，嗯，所以不常吃，对吧？嗯 ，OK， 大家看一下，再折磨你们一下，给你们看一下这个螃蟹，我这样吃给你们看。爽哦，我这样吃，因为那肉实在是肥美。OK， look at the meat itself， 我这样吃。我是觉得说，其实我们都跟我们的有些旅客说，哎，你一定要说尝试新加坡的特点。嗯。但是很多时候，你身为新加坡人，到底一个月吃了几只螃蟹？对，螃蟹是我的最爱。所以呢，对我来讲呢，螃蟹的 quality 很重要。要多一多一贵点的。它的肉一定要很。然后我们后就是在后面有人讲说，外非常非常暖黄颜色，对对吧？对。就是那些像那个螃蟹。我再不能讲这样的，这样的一个螃蟹，如果你用刀叉吃，你要怎么用刀叉？你看我都 struggling， 那个手在挖 ，Irene。螃蟹很肥美，一定很美味，真的很美味。Irene， 你可以搞一个姜。如果小孩能吃哦，你看他就吃到就是在那边哑口无言，哑口无言就在叫，然后什么声音都没有的时候。对，他根本不要跟你谈话，他在那边吃。哎，我跟你讲 ，Irene 啊，你要搞江户的粉丝见面会，可以来这边搞了，因为看那个新加坡河，然后呢这边蛮扩大的，可以容纳几十个 table。所以呢，你们搞一个江户 gathering 啦，粉丝 gathering， 然后叫江户来。江户的粉丝。对，你懂谁是江户吗？知道，高凌风、江户都懂，凤飞飞。江户是新加坡还是台湾的？我讲，你懂我讲江户是哪一个吗？江户，新加坡的。别再说你还不能够，别再说你别不够。这个是那个电视剧，哪一个电视剧？有吗？这首歌练这句是电视剧吗？不是本地梁文福的创作。这是新谣的歌手，跟我同一期出道的。我跟你讲一个笑话，一个秘密啊。江户参加斗歌精英80年代的时候，跟我的时间差不多一样，他是我的前辈。没有，有同一期我们一起参加小组的。他的小组也是没有进到大决赛，然后我也没有进到大决赛。后来他也变得歌星。那一届、那两届呢？除了我们参加斗歌，我们都没有拿到 finals。还有江户之外，还有巫子贤，还有很多本地歌手，后来都变歌星了。我们很多歌星哦，出来唱歌的哈，都没有进 finals 和 contest 了。这你很 lucky， 不要说 lucky 了，这你很厉害，你拿白奖和白金对不对？像我们参加斗歌精英就是歌唱比赛了，80年代。你看江户巫子贤啊，还有潘英啊这些，包括谁啦，我们都是当兵，可是我们没有进 final 的人。你们这些很好啊。谢谢。所以我要跟大家讲哦，不管你有没有进大决赛哦，啊，其实你拿冠军还是第二名、第三名哦，还不是那么重要，更重要是你的努力。以前不一样，以前就是说你要做一个。就是那种电视电影，就要变好。嗯。这样不一样啊，可是你没有美妙，怎么可以呢？嗯。对吧？没有没有。你要survive比较有才华了。像你这样除了漂亮之外，还会讲话，还有写，我也看过你写的文章。
所以呢，人漂亮是一个外貌而已，你要 survive， 那你也要有很多内在，内在的气质、内在的想法、内在的智慧，你才可以 survive 下去。如果你就外表的话，你就是空洞，你就是外表，没有用的，你再 survive。但是我觉得很多时候也是需要大家的支持。嗯。对 ，OK， 阿林讲没有，不是电视剧，他讲不是电视剧。啊，那个恋之记不是电视剧，哎，他的头号粉丝也是搞这个 fan page for 江户的，就是说 the starter。我很喜欢以前的那种电视连续剧的歌曲，嗯，好像那个心情一生就不色。我上阵图回首凝望万国天涯故乡在哪里身不知足朝朝暮暮等得你岁岁年年一个路就不嫌弃但在脚步在那雨天是不是足以前真的是很那种的嗯歌名是什么我们刚才唱的这个电视剧对不对对歌名叫什么刚才我们唱的这个电视剧这个以前的这个电视剧都很好听很好其实呢，江惠也有唱电视剧。真的。我看不懂你的人面具，在那平行之间，我一定决心，我哒哒哒哒地面对我自己，什么样的心情，还有什么样的实力，哒哒哒，那个另外一个我们的老板。Hello， 潘华。OK， 我们今天呢都已经做到七七八八了，因为我们节目我们可以一直在吃，所以呢，今天朋友们，今天我们很快的一个钟头已经过去了。刚才跟大家说说唱唱聊聊，也了解到整个 Still Faith Drum 的一些内心世界，还有我们年轻的 Chloe 在那边不断的吃，证明呢我们的东西真的是很好吃。他完全没有停止到哦。对，不能停止，不能停止。OK， 这首歌也是谁的歌？江户。那么希望大家支持本地的品牌、本地歌手、本地的音乐。那么 House of Sea 不是 Singapore brand， 它有冲出到国外，中国也有 brand。所以呢，我们新加坡其实有很好的 brand， 很好的 brand， 也很好的 food， 很好的音乐，很好的歌手。我们希望呢，大家多多支持，希望大家支持这个关注我们的 Celestial Faith Chong 的他的 blogging 是吗？对 ，blogging 还有 blogging 和 marketing， 但是我觉得还是最主要是支持本地的饮食。OK， 我想知道，如果他们要更加的 follow 你，他们去哪一个 Facebook？就找我 Celestial Faith Chong Celestial Faith Chong F-A-I-T-H-O-N-G 再讲多一次 OK 如果你要 follow Celestial 所介绍的所有的 media 的东西 media 的东西 marketing 的东西就请 follow Celestial Faith Chong C-E-L-E-S-T-I-A-F-A-I-T-H-O-N-G Celestial Faith Chong然后有什么疑问就可以 PM 我然后还是很感谢大家今晚的支持，这是本地的品牌 House of Seafood， 也很感谢 Jeffrey 今晚的邀请。谢谢，支持他所做的所有的，果然是 media personality， 因为呢，请你来上节目有个非常好的优点是口才很好。而且呢，也把美食介绍得非常淋漓尽致。Irene 讲说边缘少年队，然后呢，谢谢你们介绍美食的今天。对，李南星，对的，是李南星演吗？OK， 对，应该是李南星演的。那个时候80年代，你应该很迷那个电视剧那个时代，对不对？我对了，我喜欢雾锁南洋。我有演那吧，我是演路人。对了，我喜欢雾锁南洋哦，戏班红头巾。我的心
是悠悠的湖水，温柔的月色是你的倒影，你把自己浸在夜里，为时的长发震动我的相思，我的心是寂静的涟漪，海战的波纹是你的金鱼，温柔鸟的享受孤芳，你吻是更是我梦里最美的情，多希望用我小小的一生为你坚持点亮一盏灯，让我看清你，让我看清你，到不了明天不是做梦的年龄。 Something like that。 哇，沈乐仙也会唱歌的哦。哎，我跟你讲，因为我一定我听你主持，然后你也唱唱歌。 OK， 这其实你也可以不只是主持了，也可以唱歌。OK， 身材那么好，口才那么好，声音那么好听，皮肤那么的滑，然后人又那么 nice， 你看他的笑容很有感染力。我们祝福 Celeste Fitton。 对，这个 Irene 讲是李南星演的。 OK， 谢谢大家，记得帮我们 like and share 我们今天的 Facebook Live， 在 House of People at Clarke， 也谢谢他的女儿12岁的 Chloe， 跟他们 say goodbye。 Goodbye。 现在我们在哪里？ House of People。对 ，Block One。Yes，A for Apple。OK， 记得 Delivery Order 6444 9000。拜拜 ，See you。